这一颗柱子坏了，有没有看到？精彩的来咯！有没有看到这条线的功用？动，修理成功。他不知道怎么搞的，可能是撞到。然后我们等一下来修理这个。我本来是想要看有没有买到这一种，这一个，就直接套上去，那个快干胶粘一下就好。然后结果是买不到这种东西。然后等一下我们就是要来修理这一支钓竿。这一支可以最重可以挂到300克，120克到300克。然后 PE 线要2号到5号，长1.67米。然后等一下把这个割起来，取出来。然后我们还要准备什么呢？准备一个新的，这个是网络上买的，好像250吧，250。孔径一样，20号，它这个是20号，但是这一支有比较大，有比这个大，没关系。你注意看哦，这种钓竿呢，最后一节最大的这一颗，它是装这个方向，然后前面的是倒过来。我有研究过，几乎船钓竿都这个样子。然后我们等一下就来先把这个拆下来。除了准备这个以外，我们还要准备线，用 PE 线就可以。我现在是这以前剩下来的1号的 PE 线，然后还要准备一个 AV 架。然后这样子就可以把这个修复好。那修复完成了以后，这个可能没有这么漂亮，但是绝对是有够坚固。先拿一条线，然后大概这样一小段，等一下就用得到。等一下要示范那个如何自己卷，如何自己卷这个东西，很简单。刚刚那个1号线太细，用这个4号线，嘿嘿，4号线可能会比较好一点。一开始比较不好吧。很难搞。
没有专业的。好，就这样，放这样，关了。精彩的来咯！这条线给它穿过这个洞，有没有？有没有看到？穿过这个洞，拉紧，好，然后这一条线呢，就直接拉过来，有没有看到？有没有看到这条线的功用？它就是这样，然后拉紧，这边再稍微整理一下，这样就很好。然后这里再，它已经进来，对不对？所以再给它割掉。这样就好了，哦，一点点没关系的，有没有？还是要用火给它烧一下也可以呀、哦，这样就没有了。有没有很漂亮？不知道有没有对到焦？有没有很漂亮？有没有很漂亮？现在再来绑另外一边。AB 胶，其实 AB 胶就是环氧树脂的。
它两种胶合在一起的时候，它就会起化学变化，然后就会变得很硬。就这样就够了啦。锁紧，下次还可以再用。要加一样多了，不然它会太软。臭。然后就给它糊上去就对了。这个要给它干，大概要2、3个小时。我们给它放着，晚一点再来检查。哎呦！他们在做钓具的时候啊，他们也是涂这个环氧树脂，可是他们可能涂的比较稀一点，然后他们用那个毛笔。有一个机器是专门在做钓竿的，就是说可以把这边固定起来，然后一个慢速的马达，还是减速型的马达，然后它就一直转。那因为它的环氧树脂，就是说用的比较稀。好，他们特别调制的，的一个比例，所以说它涂完以后，它就一直转。为什么要一直转？就是说让那个环氧树脂能够比较平均一点。好，因为如果所以说他们钓竿的重量就是会比较轻，都磨得刚好。我相信这样子应该是很坚固的。好，今天跟各位分享这个，如果万一你有一个珠子坏掉，你就可以这样做，要不然这支钓竿就毁了，不然就要拿去给人家用。感谢你的观赏，到底有没有很坚固？很用力的拉来拉去，完全不会动。今天是初3，过了2天，它好硬，用力挤都不会动。修理成功。